恒大风暴来袭，许家印赴港清盘呈请聆讯，恐成香港地产业的轰动案例，地产业将何去何从？暴雷房企恒大即将面临香港高等法院清盘呈请聆讯，此举令人担忧其清盘的机会大增。恒大未在聆讯前提交辩护文件，被认为可能成为香港最大宗地产商清盘案。彭博报道指出，聆讯将成为其关键时刻，引起大陆房企和债权人的高度关注。如果高等法院发出清盘令，恒大将失去对自身的控制权，法院可指定清盘人进行资产处理，以偿还债权人，而恒大的主席许家印和管理层将无法制止此过程。恒大及其顾问在聆讯上面临着极大的困难。此前，恒大获得聆讯延期，主要是因为其重组提议和债权人支持，但这两者现在都可能存在问题。星岛日报报道称，如果清盘令颁布，恒大将成为香港法律史上最大型开发商清盘案，这将对其项目销售、业主信心以及整个大陆房地产行业产生更多不确定性和冲击。据报道，香港高等法院曾要求恒大在特定期限内提交新的辩护文件，但恒大未能履行。尽管我们不确定恒大是否在最后期限内提交文件或再次请求聆讯延期，律师指出，这可能增加法院下令清盘的机会。恒大公告表示，由于重组条款的修改，导致协议安排的聆讯被取消或无限期延期，此举可能进一步加剧恒大的不确定性和法律处境。恒大的法院聆讯在过去1年多内多次延期，并成为引人注目的金融案例。随着恒大面临清盘的可能性增加，全球金融市场也开始感到震惊，投资者和债权人都在关注着这一情势。这个案例在中国房地产市场引起了不小的风波，并凸显出中国金融体系中的潜在风险。恒大的危机可能对整个中国经济产生深远的影响，特别是在房地产业占有重要地位的情况下，许家印及恒大的管理层面临着可能失去控制权的危机，这对他们来说是一个重大的打击。恒大曾是中国最大的地产开发商之一，但现在面临着前所未有的困境。恒大的未来命运仍然不确定，但这个案例将持续成为金融界和全球市场关注的焦点。无论最终的结果如何，这将是一个具有历史性意义的时刻。最终，恒大的命运将影响到债权人、投资者和整个中国经济。我们将继续关注这一案例的发展，并见证其对全球金融市场和经济的影响。订阅、按赞、留言并开启小铃铛，以获取最新资讯。兄弟们，希望今天的内容能够让您对恒大许家印清盘呈请聆讯将迎来怎样的转捩点产生更深刻的理解和认识。如果您还有其他关于本期的问题或想法，欢迎在留言区与我们分享。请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且开启您的小铃铛哦。我们下期再见。